这边这个维希法国拒绝我国的要求，我们直接获得了这个战争目标。目前这个维希法国它不是这个轴心国的，我们是不是可以直接打？但是它被德国保障，打的话还是要被拉进去，所以目前就不着急了。本来是要打这个英法，估计是我点慢了，我应该早点点。不过待会儿轴心国也是要打，所以都是在我们这个范畴之内。支援部队集合完毕之后，我们直接宣战这个保加利亚。我现在打保加利亚应该是碾压的，所以直接开这个激进吧，我打快一点。他这个部队连线都填不满了，我们直接踩地好。接下来这个罗马尼亚就需要动点脑筋了，因为他这个部队应该是和我们差不多的，不是和我们差不多，比我们多得多啊！我得赶紧造点部队出来，然后所有部队全放在这边，从这个位置打比较好，因为它沿河都是要跨河进攻的。我们再分一点部队，把周围的河堵一下。我们主要目的还是先过河，其他地方再说。先等部队就绪。等所有部队都就位之后，我们直接宣战即可啊。这边一定要把盟友拉上，这样的话他会派更多的部队去踩我们盟友的这个地，然后把计划开启即可。这边一定要冲得快一点，把这个速度调慢一点，待会儿直接手操。这边好像能直接过去。这边部队一起来打这个吧，正好这边人比较少，余的师牵制一下就行了。我们主要是把这个打下来。这边打下来之后，我们再夹攻这一格，这一格非常重要，因为它这边有个铁路桥，我们拿下这边之后就可以开始手操了。这边应该是被我们直接顶过去了，这样就可以取消这个计划线，我们直接开始手操。
我们这边吃地的时候全吃就可以了。待会儿如果苏联跟我们要地的话，我们就直接放傀儡出来也是可以的，也可以待会儿开战了之前我们放这个空气墙恶心一下这个苏联。这边吃完之后我们就可以点这个核心了，把这个核心吞回来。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这个建设环节了，我们可以点这个建军工啊，把我们的这个军工拉一拉，还挺不错的。然后剩下来的这个工业企业里面，它有一个创造性的天才，也可以点一下。其余的我们得等开战了才能把这个广泛征兵给切回去，非常尴尬。其他几个没什么用啊，我们待会儿要是造飞机倒是可以弄一点。这边刚说完，苏联果然对我们正当化了。看一下他正当化哪几块地啊？这个是比萨拉比亚、布科维纳。布科维纳这块地我放不出来啊，我要放出来的话得把整个罗马尼亚都给它放出来，所以我们待会儿直接准备对抗这个苏联嘛，把所有部队都放过来，然后再放一部分部队到这边去挡一下这边的苏联。这边应该放不了多少吧，也就四五格的样子，主要还是挡左边这边。这边放13个师吧，把这边训练起来，然后我们再造一些新的部队，造一些五部田线师出来，先把我们这个沿海填一下，防止这个苏联登陆我们，然后再造一点这个精锐的部队，先放在后面，把这个工厂微调一下。刚才吃了一波这个遗产，我们现在没什么缺的装备了，开始补这个炮和这个中防空吧。目前我们家里面也不缺这些资源，非常的肥。其实之前没必要开这个有限的，改成这个重视倒是挺舒服的。我们接下来的国策可以援助一下东部建设，把这个基建拉一拉，因为右边的话实在太缺补给了。这个条约也可以先点了，先把他们邀请入阵营，不过就是100%成功的，所以点了早晚都一样。因为我们现在船厂少的可怜啊，我们就直接造这个海轰了。这个船厂少于30个的这个国家都造不出什么海军啊，把旧的海军修一修差不多得了。待会儿我们可以憋一点这个驱逐舰给我们这个垃圾船垫一垫血量，先回去修吧。这边苏联让我们交出这个比萨拉比亚，如果我们选择拒绝的话，他会获得针对罗马尼亚王国的这个战争目标啊。罗马尼亚王国已经不存在了，他获得就获得吧，有本事直接现在就来打我。那显示的是罗马尼亚拒绝的，那和我们奥斯曼没有任何关系。这边这个沙漠骆驼兵团只是多一个骆驼旗的编制啊，这个编制只有在沙漠里面有增益效果，所以基本上没什么用，因为我们很少会去沙漠里面打仗。然后先点这个条约吧，点完之后就能把这几个国家变成小弟了，变成小弟之后我们可以送东西吞掉。然后就是看一下右边的这边的国策，目前我们没有点这个军队改革啊，其实点完之后我们应该是能拿不少东西的，但是我当下都没点，主要也是没有这个时间来点。而且这个土耳其的国策很怪，他把这个海军安排在了这个中间啊，也就是我们把两边点完了才能点一下这个海军，而且这个海军也没给多少东西，就给了大概5个船坞。所以才发现为什么我们之前打起来这么吃力了，原来这个土耳其自带一个 debuff 啊，就是缺乏组织的军队，让我们这个组织度比较低啊，难怪打起来这么费力呢。目前我们可以简单做一个驱逐舰啊，这个驱逐舰的目的就是拿出来扛伤害，所以不用什么设计，就放一个空壳船就够了。然后开始造，造好出来扛伤害。我们现在船数量太少，不过想和这个苏联的黑海舰队扳一扳手腕还是很容易的。这边是出现了 bug 吗？为什么我这个萨德阿巴条约的签署国并未批准萨德阿巴协定？他不是都已经受过邀请加入了吗？为什么会不让我签啊？导致我跳过了，这个我怎么吞啊？我还得把他们踢了然后再傀儡吗？这个是不是出 bug？
实在搞不懂啊，原版之前我玩的时候是可以直接傀儡的，这个就是 bug。 我本来准备是沿着这条河防守的，但是这边有一个非常搞的地方，就是它这边是没有补给的，也就是正好我们这几个补给站补给不到这个位置，我们这条河防线必然是会被突破的，所以只能战略放弃这个地区了。这个地区都是平原，一旦被突破，那我们的部队就有这个被包抄的风险。经过我一段时间仔细研究啊，我们还是使用这个经典的天炉战术。天炉战术就是根据这个补给中心来制造一个后勤陷阱啊，就是我们把这几条补给中心给它卡死，然后这边通道给它放开，随便它的部队钻，我们放少量的部队在这边进行牵制，拖延时间即可。等它大部队都钻到我们内陆来之后，我们只要让这边的守株待兔的部队直接进攻，切断它的补给线，然后和上方游击的部队进行一个合围即可，这样一次能歼灭掉苏军的大部分部队。目前我们把这个新造出来的24个填线师给他安排一下任务，就是把港口堵住。堵住港口之后，我们就能免后顾之忧啊，防止他从其他地方对我们进行突袭。这个堵港口的操作也很简单。然后我们继续造这个填线师，这边先放7个师出来。这7个师的作用是防止对面部队突得太深，我们解决不掉啊。相当于是第二道防线，这个第二道防线放的位置也比较容易，就是放在河后面，只要他过不了这条河，那他过来再多部队都是白努力。但是也不用放那么多，我们再贴2个师过去当游击部队好了，主要是拖延一些时间。然后我们游击部队的补给就比较尴尬了，我们得在这边再修一条铁路过来，希望能走这个小弟这边走啊。我们先把这几条铁路都串联起来。再修一条。这边都已经修好了。没必要升级。其实这样也够了。只要我们卡住这条铁路的话，那我们这个游击部队就饿不死。简单卡一下这个位置。这样应该就可以了，因为实在没有办法，这边都没什么补给中心，这些部队在山里面其实是挨饿的状态很差的。这边也没有必要专门沿着这个铁路走啊，可以往前走一格，把这个机场踩掉，不让它飞机过了。然后主要部队还是放在这个加拉茨这个城市啊，这是最重要的一格，能不能把对面的部队全部断掉就靠它了。这个山属实是不好守，我们可以往后站一点，因为我并不指望从这个山突出去，这个前面这一块都可以给他，因为这个补给站给的补给我们是吃不到了，能靠后面这个补给站补到，但是感觉也补不到，这么大一块位置没一个补给站也是很伤的。看看开战之后能不能修一个，修不了就算了，修不了就把这块地让掉，因为我们需要断后的部队只需要待会儿让这些部队往上突的时候接应到就可以了。钢四确实就是一个纸上谈兵的游戏，因为 AI 都是设定好的这个进攻方式，我们只要综合一下自身所处的这个地形以及这个补给站的位置还有铁路的这个安排，就可以做出一个很好的防守阵型啊。划线防守并不是最好的防守方法，当我们想以小博大的时候，这种天炉防守战术是最好用的。其实围棋下的多的人也能感觉出来啊，为什么围棋不是一个子接着一个子走，而是一个子跳着一个子走，就是这个道理。我们开局就把这个棋盘的边边角角都给他用这种飞子的走法全给他抢住了，所以敌人再怎么进来都是给我们送子吃。